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天元围棋频道。今天呢，我们在这里为您现场直播的是第9届衢州烂柯杯中国围棋冠军赛。今天是本赛的第一轮，也是32强战啊。来为大家做讲解的呢是王浩洋七段，王老师你好。啊，陈老师好，观众朋友下午好。我感觉好像已经很久没有直播了，我们确实。所以我想棋迷朋友们也很期待有比赛可以看啊，然后呢，我们也很高兴来为大家做这个讲解。那今天呢是这个衢州烂柯杯的第一轮，我们给大家挑选的这盘棋呢是最近这个风头很劲的这个李轩豪九段，他也是在前不久，也是在衢州这个亚运会的选拔赛上刚刚升到了九段，然后今天对丁浩九段啊。丁浩呢，目前等级分排名第二啊，大家也知道他的势头也是很猛的。好，是。那这盘棋呢是由丁浩执黑先行。好，我们下面先来看棋吧。哦，丁浩好像在前段的亚运会的选拔上发挥的不是很理想。是的，就很意外，这个亚运会选拔呢，第一名是范廷钰，下得特别出色，然后说跟丁浩是一个鲜明的对比。我又看棋友发给我，我还没怎么关注，说。怎么回事？丁浩怎么7连败？范廷钰怎么是7连胜？所以我觉得这个人呢，状态都是有起伏的。再加上亚运会的选拔赛，大家都是一线的选手，输赢也在意料之中吧。看看他今天丁浩的这个状态如何。对，李轩豪是在选拔赛当中出现了。对，他是先下了一个第一轮的一个预选，对对，那那个就发是，挥很出色。他们是分两个阶段，就是。等级分前五呢是在第二阶段参加，然后从第6名往下总共有16个人参加，然后是下一个积分循环决出前五名，然后跟等级分前五的一起下，10个人一起下一个积分循环，这一个是一个单循环，然后决出最后参加亚运会的6个人，然后这个出现的人呢就是包括。柯洁还有丁浩，不是丁浩，是李轩豪，还有就是刚才说的这特别厉害的范廷钰，好，我们来看棋。不知道丁浩换个比赛会不会状态好一点？对，这个其实是这样，就是有可能他当时下的时候就是，有可能在这一段时间心态啊，对就是对或对，者各会种受到影比较响着急啊，就是的，没错。都很有可能。所以他换了个比赛，也许换了个心情。也许就不太一样对。了。白棋，黑棋直接点了三三。第三步直接点三对。三啊，这个好像是我记得是 AI 也是比较推荐的一种下法，就是为什么呢？就是没有太难，就是他呀，反正这个站角也可能，这个站角也可能，他先点一个三三，看看你挡哪边，然后他再再决决定。定他将来站怎么样的一个形式站角。比如说星位啊、小目啊、三三，这些都是有可能。就是他先算是一步适应手，没错，是这样。当然其实也都差不多。那白棋实战挡这边，白棋挡哪边其实一样的，现对，是的，一模一样，好在，像没有任何区别。对，没有任何区别。只在于个人的习惯问题，好像他飞一个，飞一个。然后拖。我之前看到一盘棋也是这么下的，也是这么下的。就是这么哦，那盘棋也是李轩豪，我想起来了，就是那个选拔赛上，亚运会的选拔赛上，然后李轩豪对黄昀松的棋，黄昀松李轩豪就是直白，下的是一模一样，到至今为止下一模一样，这个也是一样的，这个星位，然后当时就白棋就搬下去了，下了一个特别超大型的变化在这儿。那盘棋李轩豪最后是等到了黄昀松的失误，赢了。是，他们的这样棋手，反正就是失误。你如果一个比较那个什么的话，被抓住就对，累一点。是的，只要有一个失误，你就别想再动了。对，这个棋实战是选择了退。他是单长了这个对。这盘棋李轩豪没有那么悬其实从我以前的以为，就是单退就是黑棋这样，直接挺出去的话，局部来说是黑棋还不错。为什么这么说呢？是觉得接下来白棋这个招好像没有什么威胁吗？对，就是你将来你这个比搬如了说我搬，搬下去，对，我就吃。那他接上。接上我一个我可以尝出来，然后就尝一个吧。
哦，其实这个很常见，这个定型很常见。对，是的，有这样的下法。这个地方就等于是爬了飞，然后白棋靠这样下成的，嗯，对吧？这个大家应该是见过，就是白棋搬了之后靠，嗯，然后黑的吃，把它接住，嗯，黑的长。这个图是不是公论的？这个应该是差不多，感觉黑棋还行吧。好像刚开始黑白棋这样选的下法还是少，就是正常来说应该黑棋还行。那么现在这个样子的话，这两个交换好像对于白棋来说不是很便宜，我感觉。对，因为这个本身是一个比较不好看的一个鱼形。对对 对。然后黑棋长出去以后，好像这一颗子的生命力明显得到了改善。嗯，我在想接下来这棋白棋应该怎么下的？对，白棋它就是不好下。对，本好像不太对。对，你本来你这棋你正常你走过这个，基本上控制住它了。嗯。但现在你多了这个交换，你想控制住它的话，可能就是只有这种。对对，是的。你一旦这个，它直接就给你飞出去了。嗯、是的。是，然后你走这个呢，将来它逼住你这个地方，将来还有脱过。嗯。啊，所以说这个交换一下应该还是这个黑棋便宜了。嗯。啊，那么感觉本来应该差不多的话，嗯，黑棋这交换一下应该黑棋还是不错的。啊，所以说白棋搬形成这样的一个棋形的时候，就是黑棋基本上是不怕白棋搬下来了。嗯。白棋基本上所能利用的呢，基本上就是这个搬虎或者这个搬粘，这两个就是差不多。嗯。啊，那么黑棋挤住。啊，我感觉下成这样的话，就是白棋好像局部来说是亏了一些。这个好像觉得白棋不太好。黑棋白棋亏了一些啊，没错。就跟什么比，就是差不多这样的，跟这个比，这个大家应该也见过，就是对这个经常能见，经常见的。然后呢，等于就是现在连扳、嗯，或者算你白棋直接扳粘，嗯，然后他长了一个。然后呢，黑棋现在最好的下法应该还是打吃了虎一个、嗯、是的、最好的下法肯定还打吃了虎一个，嗯啊。那么实战的话呢，就是说他等于这个子啊，他没虎，他放到了粘的位置，嗯，但这他也少打一下，这打一下肯定不便宜，黑棋对是肯定不便宜。就如果算我打成这样，我就粘和虎的区别其实微微，嗯，但是等于就你这棋白棋你这边你也不长，然后正常也应该脱先，你就这么自己搬完本来也是断的，对是的，就等于搬粘一个、哦、就刚开始那么黑棋我就这个走在外边，嗯，看上去白棋应该是要亏一点，就我本来的我是这样理解的，嗯啊，但是现在李轩浩他这样下了，那就是说搬长了一个，对，他既然这样走了、嗯、那我估计可能应该有了一个新的一个认识吧，哦，也有可能、因为确实据我了解好像李轩浩对 AI 的研究特别深。对，经常我看他们经常说，就是他下到中盘啊、下到中盘阶段、他都能下出的吻合率都非常高。哇，那太厉害了，真的是。哎对、而且特别快，而且吻合率又高。那说明他前面这个谱背的非常的深远。对对。所以说他既然能这样选呢，我就感觉可能白棋也能这样下。那白棋就是他这样下有一个好处，嗯，就是这个棋现在比较厚，嗯，白棋，因为他随时搬了虎什么这些先手，他就是绝仙嘛，他就对对活了，是的啊、比这个样子的话呢，好像要厚一点，嗯，但这下实地还是损了，所以各有利弊啊，嗯。然后手脚，他就不拆了啊！他这个棋他就不拆了，嗯。啊，其实这个地方也很难讲，就白棋这个退跟他这个交换一下，他如果说这两下不走，他如果直接手脚，嗯，他担心什么呢？会担心黑棋会搬出来？这个搬出来好像挺厉害的，哦，很厉害的，很复杂，但是我不是特别清楚。哦、好像挺厉害的。哦、他如果不走，他也许会不会担心，如果黑棋顶一个，就顶了打吃立下去，打吃对、是不是也有可能呢？这个棋，嗯，我记得王老师说特别推荐这个黑棋，对我特别喜欢七元黑棋的下法，特别喜欢、但是这样的，王老师，其实我感觉，如果说怕这个呀，其实黑棋这样立一个也是差不多的。单立下去，对、这样黑棋和刚才那个图比较一下哪个好呢？我感觉这个好一点，你好像也不见得，就是因为刚才那个头、头在上面，头是稍微上面有，但是这个头是软的，对、现在这个头很硬，对，
然后白棋这儿少了个子，等于是。对，就是和刚才那个图相比呢，就是等于我这个少挤了一下，这两个交换是这样的，是不是黑棋还是亏一点？就是这两个，如果是这样，这两个交换，对，黑棋是不是亏一点？好像，然后就是这个子儿放这两个子儿。其实好像也差不多，好像也差不多。就是我还是感觉，如果下成这样，黑棋局部还是满意。我觉得，我还是觉得黑棋局部满意。您觉得呢，陈老师？反正我是这个人想法。可能觉得黑棋还不错吧，因为我们常见的棋形是下成这样，对，很少白棋马上去尖一下。对对，就是你尖一下跟他长。对，因为本身你尖我就应该长。对呀、他可多半是要长着、如果你尖他是会长的，然后你也不打算搬了搬下去的话。对。那作为白棋来说好像没有赚的道理。对，我感觉还是没有赚的道理、就是觉得。是占黑棋是脱先，下这个，正常好像都是三尖高加、就是这个棋形、但是不是他现在由于这些先手啊，他觉得白棋可能相对厚一下，他就远一点啊，今天加的远了一点，是不 是,、是不是这个意思啊？白棋从这边逼住他，对、然后黑棋飞起来。怎么了？感觉不是很好，这步棋就是，当然就是说实话，在开局这种状态下，其实去这个判断他们这个顶尖棋手的这个下法肯定是，但我还是觉得感觉不太好。就是这个棋，如果说将来白棋利用这个扳粘或者扳虎的话。那觉得往这边飞是不是有点重复啊？对，你我不管是粘还是虎吧，他反正总你肯定要挤住的、就是你看你这步棋不是往这儿下的吗？对，你不觉得很别扭吗？这步棋陈老师，你觉得这是不是我这么硬的头我还往这儿飞？对，我还不想走到别的，我还不如直接守到那儿。我也是这样想，走远点、想着好是，这个棋真的是应该这样下，就是走成这样以后，局部白棋他肯定也不下了，他也不下了，那么将来呢，白棋要走的话，肯定他是这种棋，他这种棋。其实黑棋将来要在这儿定型，我肯定还是得走这儿，所以就不管黑棋现在立还是不立，他立完，我觉得这步棋也不大，还是一个硬头，把这个硬头飞起来的感觉，往硬头往这儿飞，对，觉得这个方向有点不是很好，就觉得。反正以我的这个目前的水平来看，我觉得这个有点不太好啊。现在我们看到的是这个烂柯杯的现场对局画面，哇，都已经很少能看到这么多人就是在一块比赛了。果然是在棋盘上。对，今天我们给大家讲的这盘棋啊，丁浩对，李轩浩，他们都戴了口罩。但是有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戴口罩下棋会影响状态。是吧？但有的人可能不觉得，有的人可能会有些关系。十月，这是闵鱼婷今天。这个烂柯杯啊，谢尔豪、李维清。这个烂柯杯的冠军奖金呢是50万人民币。然后因为现在徐州刚刚新搞了一个国际比赛也是叫烂柯杯吧好像就是这个烂柯杯，咱们这个国内这个烂柯杯冠军可以直接参加那个就国际的这个烂柯杯的本赛这是李清城刚才看到顾子豪。哎，这两位棋手他没有戴口罩。对啊，就说明还是可以不戴口罩的是吧？这戴口罩实在是，就时间长了，我觉得会就是因为你的呼吸啊，可能会有所影响。像我知道这个日本的枝野虎丸，他就是可能戴着口罩，他觉得不太舒服，因为日本棋院的规定，他必须要戴着口罩下棋，不戴是不行的。你只能说出去上个洗手间的时候把它摘下来喘会儿气，就这样。
我们看齐啊、嗯。他们现在像刚才这个王老师不太赞成他从这儿飞，觉得这个头太硬了哈。对。我也是非常赞成王老师的意见。嗯，虽然他是顶好，但我还是得表示一下我自己的一个看法。嗯、然后我觉得、嗯、要对他表示一下质疑。对对。嗯。白棋脱先了啊，白棋还是点三三，仗着这个尖一下呀，这有各种的利用，他觉得不怕啊。就我还在想这白棋啊，这接下来这几个子怎么办呢？他是要就攻他呢，还是怎么下呢？这好像挺为难的啊。他干脆脱先了，他觉得下不好，我就干脆不走啊。哎，这个棋。我怎么又想质疑一下他？这我是什么情况？我是怎么太久没有讲解？是看孩子？我这个棋我为什么不挡这边呢？这个棋，这如果说这个棋啊，要不是丁浩下的，如果是下了这两步，可能如果假如说是这样啊，这个方向我明白了。那个王老师一摆，我就明白他的意思了，就是说，王老师的意思是说，我的方向应该是。这边是我的方向、啊、是我想要下的地方、嗯、是吧嗯。然后这段一小尖啊。不是现在这个棋白棋能这样啊能也行。争子有利是吧啊争子还是有利他趁他争子有利的时候赶紧点、嗯、要不然下成这样他就不行了。嗯搬一个。这个争子如果断一个就形成争子了。啊对、嗯、断的话就这是个争子、嗯嗯。对这个打了长。嗯。这样。然后把黑棋跳一个，嗯，那被征掉了。对，看这个征子，现在可以征掉、哦。是的，啊，那么就是现在白棋搬的话，黑棋可能会搬，嗯，可能会搬，然后白棋虎啊，这样形成一个米刀啊，啊，拆成这样，确实这样也不一定啊。我以为白棋是要顶了搬，我是觉得顶了搬，白棋黑棋的方向还是这边明显要好，哦。啊、哦，白棋有可能单拖，顶了扳的话，你就打算扳了断了。扳了断，因为扳了断，我看到这个飞好像是引征，是引到征了。哦，正好他断打完了，哎、你可以征死他。对对、哦，我明白你的意思。啊、哦，但是白棋这样下米刀就有可能就搞不清楚了啊、也是有可能。那如果说黑棋粘上，简单一点怎么样呢？简单一点的话，比如说这样，他实战他是急打了这个，他也有弯的，当然，嗯，对。这样的方向如何？这样的方向可能还确实就不见得好，因为白、黑棋正常是往上打，往这儿打不太好。他往这儿打的话，等于他就是他想转一边的话，等于就好了。嗯，他转一边，他从那边往上打了。嗯，啊、嗯，确实。前两天那个李轩豪跟黄云松的棋、他们这个当然就是这个局部、他就是搬的时候搬这个，然后。就虎，他打完了接上，他飞下去，非常复杂了，这就他们下来个还算简明的，他断的时候他粘在这儿了。啊，这个这个有，反正我是完全是不敢下这个棋。哦，这个里面刀太多了。这虎了一下，虎了一下粘上，然后就打了飞下去，他一断，他就粘这个，然后他把角弃了，他就取士，黑棋取士，他下外面就打了压一个就完了。哦。就其实这样，我给大家摆完吧，反正都已经摆到这儿了。这局部是这么下的。然后当时白棋这儿还亮了一下手筋，但是他们是在这个角，白棋是在外面，然后白棋加一个打吃接上，爬回来打这个。最后就是形成白棋吃角，然后黑棋取士。就这样一个，这个变化就算很简单了。这个复杂的我也搞不清，反正下成这样。这我没见过，这个我前两天刚见到，真是没见过。但是他们肯定很熟练。然后李轩豪好像下了不止一次，他应该对这个棋也是很熟练，但是不知道他会不会这么选，也可能他选一个别的变化。嗯，这个棋我第一感不感觉白棋还可以，就局部是吧？你觉得白棋吃的挺大的？对对，我只觉得黑棋其实外面就这个地方，这外面其实它也不厚、感觉其实这个地方它气也很紧。对对。就白棋这边将来如果有子了，其实这有断，有点看不清，就感觉黑棋没有那么厚，感觉黑白棋实地比较多。嗯，我本来也比较喜欢实地。
这里面白棋总共是29目，很铁，铁铁的29目。那感觉我还比较喜欢支持白棋这棋，我没不知道这个变化。然后我们看看他们今天是打算怎么下的吧。这个是前两天的变化了。他们等于在前面都差的差不多，看来还是李全豪还是比较有研究的这个。对，他们显然对这个里面的各种刀都有研究。实战黑棋挡了黑这个，棋挡了一个白棋爬，然后他飞，白棋拖一个，还是要拖。对。显然李全豪他是不怕下米氏飞刀，他太有研很究清了，楚，很他很清清楚楚里面的各种刀，尝一个，学习一下这个。他们看看有今天有没有什么新变化下出来啊？断一个小尖，这应该都是一本道。这应该是都是一本道。尝一个黑棋压一个也是必须的，白棋搬，搬，他接上。接上。然后白棋就立下去了。下到这儿好像都是必然的吧？就是如果黑棋这样选的话，好像黑白双方都是必然的。对，他接在这儿呢就必然了，他有接和搬两种下法，一般是。当然大家得看一下征子哦。刚才就是你点的时候，你点三三的时候就得看征子，两边都得看。这黑棋断应该也是必然的。是。然后白棋实战是急打的，我们刚才摆的这个变化图是弯在这儿，弯在这儿还算是比较老的一个变化，是一个老的变化，算比较老，就然后挡两下，这样子，对，一下，打这个也算是，就是我们刚才说的，就换了，就掉了个个儿。对，然后黑棋呢，他从这儿推起来了。他肯定比刚才那样推起来好一些，因为他这样推起来，他这个地方是比较有发展的。刚才他从那边推起来，这边是白棋，所以说他掉个还是赚了这个棋，赚了一个方向，所以实战白棋没有后。白棋是急打的，急打，这个也是比较新的下法吧，算是。比较新的下法，算是比较新的吧，比起那个单弯来，好像要新一点。棋打在这儿，然后黑棋立了一下，白棋提掉。黑棋能不能打这个？现在打这个是吧？不是，就不立，直接打。单打。这是什么？单打行不行？那我想他会不会就算了？打出来啊，因为他好像不能长。长被爬一个怎么办呢？长被爬，只要我这征子有利，我给你征了。征死了是吧？对。不，我要征子不利，我肯定不能这么做。是因为我现在这样一爬，好像这个 AB 见合了。你看，你只能就是这样。那我就打的长出来吧。这样怎么样？这个棋？我觉得白棋还行。白棋可能还是方向比较不错。对，是的，是的。就感觉黑棋它这个后势，好像在这边发挥的这个价值不大。如果掉个个的，有可能黑棋又好了。那就是说，确实李全豪在这个地方，他的确还是比较清楚的。他很清楚，他认为他认为他就是对于每个局部的这个方向啊，他都判断就是都很了解。而且他对于这个变化不单是清楚里面的下法，还要清楚你这选择是在什么时候做这个选择，对，什么时候对该这样选还是正确的，这个就得有很深的研究了。没错，确实，这个局部我觉得好像黑棋能先手提一个，其实还可以。对对，但是他现在对着这边，对这个没有用，配置不太好。没错，所以实战呢，白黑棋立，那白的提掉，白的相对于刚才我们之前说的这个老式的这个猴啊，目数其实是少了。是的，本来猴的话6、7、8、9、10，大概是10目起。现在的话呢，1、2、3、4、5、6，算你先手吃掉的话呢，8目起，你也亏了2目。但是这里面差了好几个劫材，但是就是一个差了好多劫材，还有就是黑棋他刚才已经输到一路了，其实对，现在他只是这里长了2个，没错，黑棋的厚薄还是差了不少。是的，是的，那么有利弊。那么下成这样，我觉得那我还是支持白棋这样下，比刚才猴要好一点。你觉得单猴还是比没有这个图好？没有这个图好，对这个图好，对对对。
啊、嗯，但这个图要下的时候是要需要配合，就是你谨防要被别人打死这个地方。哦，那对，我觉得是，嗯。现在黑棋单跳了这个。哎。啊、哦。这棋下的就很有意思了啊、哦。然后白棋是长的。长。哦，我前两天正好准备棋，然后我也是看他闭，然后黑棋就脱先了，然后我看白棋是点到这儿的。嗯，然后我就开始晕，为什么要往这儿点？我也不太明白。这是电脑推荐的。对，是的 ，AI 推荐的招。哦、然后黑棋往上面跳，他在走外面。哦，他在顺势就这样，这招看起来都很玄妙，都看不明白。他就直接走这儿，他也不长。反正你要打呢，我就顺势长出去。学不会这招，实在是学不会。这个确实，你却看不懂。嗯。看不懂，不太明白。嗯，在不太明白之前，我想我还是不要随便用这招。这个很难明白，我觉得很难去明白它。这个长还是回归一下。嗯，这个长应该还看起来比较正常一点。嗯、是，嗯，比较普通。嗯、你要是白棋，你老这样下棋的话，我可能得投诉你了，你知道吗？我得投诉你了。你这个吻合度这么高的话，我要投诉你。嗯长一个，嗯，黑棋跳，靠一下，白棋上靠，黑棋长，对，嗯。然后白棋加这个，嗯，他加的比较远，嗯、这个看着还是正常，还算比较还算比较正常，感觉还是在我们可接受范围之内，接受的，嗯，是，嗯，我看看，接下来是怎么下的？白棋黑棋穿出来，穿 出头，哎，这个都能接受，能接受，看看这接下来的战斗会怎样。飞一下啊，这个就有点回到你刚才的那个状态，就是他认为这个地方是个要点，可能是这个意思、啊、他认为这里是个要点，他这个点呢显然不是为了断了他、嗯、我想他接下来是不是要准备加下去，还是就是可能他认为 如果这个地方是个黑棋的话、嗯、那么黑棋这块棋就稳活、嗯、非常近的活，你走这个位置，对、哦、这是非常清楚的两个眼，是的啊，所以说呢他先点你一下，他把这个位置给你去掉，嗯，那么实战呢坚住，那么这个地方将来就是你黑棋，你不论怎么走啊，你也不能说是稳活了，就是说，对，是啊，你就是你可能得卖一些啊，就是、嗯、啊，稍微差一点，啊、稍微差一些，啊，其实他就是想交换一下，因为这个断分是断不了的，嗯、对，嗯，黑棋跳一个，在这儿，啊、哦，然后白棋长。小尖，那就是说白棋从这个长出来开始到现在等于它是个幌子，他准备把那边弃掉，就是对我走完之后呢通过这个几个交换我再把那弃了然后发展我这边，是的是的，是个幌子啊。这个怎么说，这是一个很灵活的思路，我觉得、值得大家借鉴，这招我觉得还是不要随便学了，我学不会。像成这样的其实作为黑方来说我感觉也不怕。我先把你那个吃了、还是蛮大的吧。对我感觉就对这个棋、你拿掉三个棋子，嗯，黑棋拿掉三个棋子的话，就等于我这样黑棋没了一块空，就实际上就比如说随便我来一个，就等于这都是我的了，嗯，这都姓丁了，这个效率是不是有点太恐怖了啊？当然就不能完全，就是白棋肯定他还没有完全的就。准备放弃掉这个地方，但是如果死了他会有一些借用，但如果死了嗯，肯定那还是有点 大了、确实被人家这么鲸吞了的感觉、这棋就感觉很难掌握，很难，对，因为这取决于你的判断，你到底笑到什么地方是够了，接下来一步棋是关键，就是这样，陈老师，我感觉哈，就是如果下到这儿，嗯，是比如说是我、我没有研究过、对，那么我这样下我也有可能能下，嗯，但我心里是一点底都没有，对，肯定就谁好我可能下棋的时候我也不知道、就我敢不敢这样下也不一定、
但如果他看了呢？那他应该是知道接下来应该削到哪里是正确的。对啊。你刚才不是说李轩豪他已经就到中盘他都已经很清楚了，对，那太厉害了，我觉得就是那就是我们换句话，如果说李轩豪他知道这个时候该怎么下或者他有底呢，那就很厉害了。对啊，就是有可能从这儿开始，也许或者从这儿开始，到现在这里李轩豪也许他是知道的。我在想，他如果去读书的话，他肯定背书背得特别好，过目不忘那种。我觉得这棋下的中盘他都能背得出来，我都觉得不可思议。有点不可思议。是，就是因为变化太多了，有各种的分支。这人家可能中间有一个次序先交换了，或者后交换了，他都不一样。但也这么就是，他也付出了可能。就是巨大的这个努力，对常人可能没有达到的一个努力的状态，他实在是走在了这里，是好不好呢不知道就是反正肯定是这是一个判断，这是一个判断。他觉得就如果说走太过分了吧，这个说实话黑棋我估计他肯定得跟你对啊，你这太欺负人了，这就不用谈了，我要吃你没商量，我就觉得对我感觉黑棋我就肯定要跟你拼命了，是的是的，这个棋就没法谈了。你要是太松了，太松了的话可能这个棋刚才我们说这个效率又太高了，所以说他实际上他就在这个不远不近的地方掉一个。他这棋呢是这样，如果说真的是飞出来呢，人家把你照进去之后，你即使真的在里面苦活你未必能赢，这底下围上也很大。对。所以这削到哪里这是。这个分寸很重要。是的，这是学问。黑棋还是选择从底下来，他没有这样干巴巴的把它吃了。觉得。干巴巴的吃。这种吃法是不是太小了，这儿。可能是。这他觉得他觉得吃的不舒服吧。还是像您说的，陈老师，他可能觉得就白棋如果就算活，他攻击一下，也不见得亏，对，未必不会输。对，你这活肯定是很苦的一件事，是，那不用说了。但这种地方很难去判断他走在哪儿，好太太空旷了，这怎么判断得清楚？实在是判断不了，太难了，就这个地方就围棋这个当中就是非常难的一个。对，第一，他要需要计算。第二需要判断，是，然后有的时候你还得靠一点天赋，就这种对棋形的这种敏锐程度，没错，然后这太难了，这样你在里面好不容易洗了，然后洗半天他死了，就不用谈了。太虚了，主要是这里是这个太空旷了，确实是白棋大跳出来，就是作为爱好者，作为我们爱好者来说，看着还挺开心的。王老师不是爱好者，我得强调一下。这个感觉就是这种空中芭蕾啊，跳的还是，很好看。镇住，这个招，这个确实，这个好像我听说呀，说是这个高手啊，为什么高？就是他在于处理中央的这个就很虚的时候，他能找到一个相对来说正确的一个选择，那就非常困难了。对，这个肯定是大家就爱好者自己下棋的时候肯定是非常头疼的一件事情，就下在哪儿，这种空旷的地方非常困难。这个我们就欣赏吧，反正不管怎么说，白棋得先跑出去。反正陈老师，对我们反正都是爱好者，就是跟大家一起一样来欣赏他们这个棋，因为走在哪儿，真的是看不清楚。这说走哪儿是对的，那只能问 AI 了，我完全不知道走哪儿是对的。但是反正就是黑棋，白棋你跳出来，黑棋我回去不行，回去被你连后了，这边可能我要死，那么我就是靠出来，就是我只能说知道他这大概什么意思。他靠出来呢，第一分段白棋，第二呢他连这个黑的，而且还要削这个，就这么个意思。是的，没错。然后呢？现在这个攻防这是个关键的地方，然后白棋飞在这儿，就属于乱飞舞的。是。我们看他实战吧，然后黑棋飞的这个。
就这个时候，哎呀，自己要是手里有一台电脑，那真的是太非常有用啊，非常非常的舒服的一件事情。这太乱了，这太乱了。这个现在黑棋显然飞一个是想分断它。对对，它这个棋因为是这样，它外边白黑棋，它想从外边封，它不好封这个地方各种气紧。嗯。对吧，然后他这样吃肯定也不行了，你吃的话肯定被白棋便宜，嗯，那么他肯定想的是我从这儿来，就争取从这儿连根给你断开，嗯，或者从这儿连根给你断开，那么我就不用封这外边了啊。黑棋就是这么个意思应该是。嗯，棋下的很悬，嗯，这个玄妙有些，这个先靠一下，哦，东靠一下西靠一下。这个棋我就想问一下，就是我要是就我就扳断他，对，我扳断你怎么样，我你怎样了，我就当一个那我得立吧，对，我就这个呢，要是我就跟你来一个爱好者特别喜欢的这种，我就跟你来呢，如果我不太会啊，这行吗，你这白棋我觉得不行，你在于我觉得他不行，这白棋行吗，这上面这个跟我这个杀气呢能杀过吗，请问接下来我真看不清，陈老师你问我也没什么用，我这个棋下成这样，反正我觉得白棋挺危险，就是你要想杀气的话呢，白棋是这样，你肯定得用这一打，嗯，就你要不利用这一打，你这你往上面打，你这个杀气你不可能杀得过我，嗯，就你想跟我这一块杀气的话，你肯定利用这一打吧，嗯，你打完之后比如说你什么飞完之后你再飞可能能跟我杀，可是你用我这一打，我这搬出来，你这仨不是死了吗？你刚才搬的时候，我能不能横靠一个？我搬的时候你不搬了是吧？嗯，我在看这个变化。横靠一个，横靠我冲呢？如果，那我只能干点别的了。就打。嗯，这劫财好找吗？或者我抠吃呢？抠吃我也要打了。打上去吧，打了打上去，嗯，不知道啊，不知道，我这代的劫是怎么个打法，这棋他不能搬吗，我觉得白黑棋特别想搬这棋，嗯，挺想搬啊，是的，就反正我觉得就看第一个变化图，就我觉得这个图我不觉得白棋能行，对，我觉得真的能行吗，我就不沾，这个肯定得沾，就是我得沾吧，我感觉黑棋行，我觉得好像白棋不太行，我感觉黑棋行这个棋，嗯，那么黑那白棋，那你说那你就打呗，你帮他打也行，一样，那一回事，那我就打上去，你打上去，你打成这样，嗯，打成这样，打成这样，那就乱了，打成这样，继续一顿乱，打成这样，如果我就淡淡的冲一个，你怎么走提劫，那我先提了再说，那如果就是说我就淡淡的把你这个冲了，嗯，这样，嗯，我能找到劫财吗，我就看劫财怎么样，你应该是没劫吧，这被我粘上去感觉全没了，把这个怎么样，然后虎一个柔软一点，这样这样柔软一下，柔软柔软，我是不是就粘上算了，哦，那我，你接上我就虎，这样感觉黑棋不怕，啊，这棋这我先给你吃了，嗯，这样我提了之后这脚你这现在还你怎么虎还是个疑问，好像觉得也不太容易站得动，哦，对，我感觉这样黑棋可以啊，嗯，啊，没搬，反正是，这个太业余了是吗，这个搬不知道是太业余了，也许就应该搬呢，丁浩九段觉得这个搬这个太俗，嗯，不行，这种地方肯定不能松了，一定要绷紧了，我感觉是，绝对得绷紧啊，嗯，我不绷紧了下怎么行啊，这棋，嗯，这第一感，嗯，这个棋柔风快枪，这个实战子把它贴，黑棋长一个，把它把这个贴回来，就是你这边把它贴回来，这个棋形真的好吗？对呀，啊，这白棋特别舒服呢，我觉得这个棋，嗯，疑问还是疑问，有点疑问哈，嗯。还是说丁浩已经愤怒了，他已经把这个选拔赛的愤怒要发泄到这盘棋上，我要全部把你干掉，这个棋。
而且小尖。嗯。然后尝一个。吓成这样。这是。哇。这白棋。这是什么？大型发扬论，我觉得。大型发扬论。这个棋。太难了。嗯。嗯。我还想着白棋是不是要留个这下去的口，结果人家根本就先挡掉。不给自己留退路。对。一点退路都没有。哦、然后再小尖这个。这地方就完全拼计算了，这局部完全是计算问题。这是这不没做个一万来道题，可能是看不清这个地方的计算了。对，那个这棋是每方两个小时，然后是五次一分钟读秒，时间还算比较富裕的。就是比较正式的慢棋规则吧，现在。我其实特别喜欢烂柯的规则，其实。你喜欢这种用时规则吗？还可以，我觉得两个小时一就五次一分钟，这个感觉特别舒服。就哦，你觉得读秒这个比较适应？对对对，嗯，其实烂柯杯我以前也还打过一次，还不错，就从预选赛然后打，对，然后最后进了半决赛，我记得，然后去了那个衢州，嗯，然后当时输给了常浩老师，哦、半目、嗯，然后最后是常浩老师跟古力他俩那个。正冠军那个哦，好久了，第二届吧，好像是。他应该是一年一度的吧，一年一次的吧。我记得是好像差不多，嗯。今年已经第九届了，所以说他应该算是一个传统赛事。嗯，没错。这棋是黑黑的，我。哦，你要弯在这儿啊！这够狠的。行不行啊？我去。这个问题问我呀、嗯、行不行啊，我就是嗯，太难了，我这发扬论没好好练没有好好练题没好好做对对题没好好做我完全看不清，我只能说压一个我就长嘛，它能连上吧，靠这个呗、哦、你靠一个是断的是吧，好，但是如果说你要这样断的话我是不是可以接受啊，单挤哦、嗯，你还可以单击。小的时候还做过几道题，不是？那单击它也，如果走在这儿的话，就明显要就活了，比你单断要好。对，嗯，对，反正就这样呗。对，就这样。如果说这样的话，这样妥协，那白棋就虎一个，虎一个还是飞一个？飞你比我顶一下难受。那就虎一个，虎一个，好吧。嗯，那就这样，对，这个图怎么样？吃掉，这又需要判断了。这需要判断。我倒是觉得白棋也还行，看起来。可能也还行，我感觉、嗯、吃的其实这不是特别大，而且这还漏着。这感觉主要这没吃掉，这个对这个好像吃的不对不是很舒服。嗯，白棋你这些子儿吧，你说它半死不活的，还让你挺难受。其实、嗯、是的，嗯。主要他这样把这条边也破了，木叶片，然后这角也破了，嗯、就吃这个确实不停的啃。而且我觉得你如果走在外面的话，这里面你看不清，看不清。比如说人家落到这儿，你能不能吃得掉？这是要打个大大的问号。看不清。嗯嗯，确实看不清。唉，那就是说白棋尖一个的话，其实他认为我只需要能把这里活了，嗯，我丢给你一点，我也是可以接受的。对，是的。嗯，实战等于就是说，丁浩觉得被白棋飞在这儿呢，可能就没有办法就是全部击杀了。他是不是要抱着全杀的这个态度去的？对，应该是。丁浩下的够狠的呀，嗯、够狠的。嗯，再冲过来。是的，这是啥呀？哎，妥协了，冲过来他不走了，那他为什么不连呢？啊，如果走，嗯，我走，你走，嗯，他是不是有个这个单卡是吧？对，他是不是有个卡？
恰一个滑板挺难搬的。啊，嗯，这个棋恰完以后，这个 A B 键合了，是不是？那如果这样的话，我觉得刚才还黑恰不如还不如猴叔叔。那这么猴是不是太丑了？那这个丁浩说，我当初这个这么粗俗的下法我都没有下，这个猴，作为我来说不能乱下。嗯。但是这位挤的确实好像有断点，这两个断点。那现在怎么办呢？你无法两圈了，已经。对，没办法。嗯、是啊，不能冲了就没冲，他实在没有冲。冲他实在吃这个，嗯，白的冲回来了。哇，被这么穿通了，这个黑棋真的好吗？这样，然后他小尖被他又冲了一下，这样。主要是。白棋主要他还得下去，下去完了你这个地方将来还得做活、啊啊、做活完了目数就这样，目数黑棋会不会，我觉得黑棋好像有点亏嘛，感觉有点亏是吧，但是从里连到外全连出来了呀、啊、对，从里连到外全连上了，嗯，也确实，而且待会有可能什么时候吵你一下？哎，我觉得陈老师啊，嗯，还是应该搬，还是我觉得应该搬、哦，这地方应该要撑住，对，要紧一点。好像这会儿看的黑棋胜率有点，嗯，跌了大概二十多个点了。嗯，我看起来就刚才这两步棋下的不够紧，嗯，最起码是不能让他冲过来，勾住他是吧？对，一定要勾住他，要跟他拼，对，拼，嗯。这地方绝对不能松，嗯、这确实是心态问题。这个、嗯、是，这我要跟李轩要下，我肯定跟他拼了。我有机会，我跟他拼了。这个有机会就得拼，有机会就得拼、嗯，绝对不能松。对，在丁浩觉得收一收也可以收，嗯，看他实战吧，得去立，得去立一下。嗯，白的是跳出来吗？啊，白棋哇粘，冲了一下，这样。哇塞，这有棋啊！啊。这都没注意，没注意啊！啊，这有棋啊！哦，冲了有个虎啊！哦，这还有个劫，那还怎么谈？那白黑的就更不能被白的冲出来了，你更不行。就是你如果不黑棋，如果这连呢，这个就没事了。嗯，嗯你走我就走完这个劫，我不这全是本身劫，我不怕。那他肯定不会那样了，他肯定要把它连上，我估计。那没事啊，那黑棋那我这是连着的没关系。他如果是这样的棋的话，对我这连上没事啊。这个当时还没有啊，这个没有，嗯啊。这没事啊，嗯，这我有好多本身劫啊，劫呗，那就打呗、啊、对我这连上就打呗，也没什么啊，也没什么怕的，嗯、我感觉打呗啊，那主要是这被断开了，他一冲断你，不是说他本身劫的问题、嗯，这两个被断开了，那就是黑棋两个都不活了、嗯，啊，这是有棋的，这个地方确实是棋形，所以当时说这个棋形还很重要，这个点是哦。黑棋虎了之后就是一个、哦、他是这样的，你虎的时候接冲这个的时候他搬这个，然后他冲完了几打他可以翻吃，嗯，翻吃我还是粘上吧，就是虎这个的时候对我还是粘上，假如说白棋现在冲了虎这个的时候、嗯、他就粘在这儿给你打劫，是吧，你打劫吧、嗯、你走这个这个我就给你打劫吧，就搬在这儿呗，啊、嗯，我就等于我这儿活了，反正这个劫我觉得、嗯、这样还好，对我反正跟我死活没关系啊，我觉得啊、嗯，这个劫你要打起来你也得小心，反正是、嗯、那是白棋，这劫一定要撑住，不能说看劫你就想把它补了。嗯、对，这个棋等于这个地方被冲出来的话，没有，他这个没冲。他吃了一个，嗯，啊，吃了一个，吃这个，然后冲，然后虎这，再冲了一下，补了一个这个，啊，他是虎的，他尖下去，尖，然后再冲一下，还得立一个补活，这也太惨了点，这个好像黑棋一看就不对了，好像是，嗯，就先挤一下再尖，不给你回头的机会，嗯，嗯，挺狠的。没错，现在的棋就要比谁下的更狠。嗯。啊、关键的时候敢出手。然后呢？提掉。黑棋。啊？提那个了？我以为你说提掉，我以为是提这个。他这个长一个，怕人家有劫财吧这一单。哦。他是打劫嘛？因为是。哦、嗯。补个劫财。是。哦。你要再打劫，你就不就没劫财了吗？哦。然后冲，嗯，黑棋搬一个，
那白棋就连通了，那就中国连通了。但是这样一来的话，这黑棋能好吗？我觉得好像没有好的道理吧，我感觉。黑棋不是主要是好的问题吗？我怎么感觉黑棋没有呢？咱们是不是需要冷静一点？这个需要冷静一下。本来黑棋一直在攻杀这块白棋，人家现在已经彻底的连上了，你一点念想都不用了，没有任何念想了，全部连通了。然后你这底下还没活。这底下活了吗？这加一个不死了吗？不是，是没活还是活不了？这个是没活还是活不了？这个棋。哦，他如果你怎么活现在？你怎么走？我走哪个都不太对啊。关键是怎么走？你关键不是没活，你如果走这个呢？你走这个，我跳住吗？跳我就冲呗。冲。那我好歹活，你还要长沙？不，我要将来这有粘了，我还真我就算不长沙呗。那我好歹活了呗。你活了是那就是确实你这样活、啊、就白棋这就全后那就是很惨太惨了，这全还封住了、这个棋。那我能小尖尖尖尖尖不行，尖被我一冲应该就能单立一个，单立一个我一飞你还真不见得活了。你现在这棋，你吃我冲了提了一立这个。或者我冲了提，你得先立一个。我先冲了立。啊、我就我打的时候，我冲了提，让你提活吧。你用这个让别太狠了，别太狠了，别太狠了。啊，就所以说黑棋已经不是很好活了，这个棋，这就不太对，不太对。嗯、是的，黑棋，就你，我就感觉你退一退，白棋就进一进；你退一退，我就进一进。就感觉就不能退，就一下都不能退。对对，棋一定得绷紧了，感觉。我给我的感觉是这丁浩好像有点怎么说呢，有点心态不是太好。是吧，不知道他是。状态不好。对对这。你想他本来一直想杀他，好像想全杀他、那种感觉。但是全杀他好像不太现实。然后发现这个该补的也没补。然后人家。这也没看见，好像这他也没看见，我没注意。没看见也没看见。确实还是状态可能是不太对，就这种地方丁浩呢其实是不太应该是会看到的感觉。那么就是说前面白棋尖这个的时候他就预谋好了。预谋好了。对。他不是前面尖然后黑棋长了一个。他早就已经预谋了。所以也不知道是李轩豪这个时候才预谋了呢、还是在他下这些棋的时候就已经预谋了呢，也有可能。或者说他长他看到黑棋这个尖的棋形他就尖在这儿、因为他尖在这儿大家看一下这个棋形就是这样子的嘛。这个棋形他尖在这儿显然就有个冲了虎在这儿。对。这个招。对。那他当初还是下的挺深谋远虑的。早就给自己留好后路了，人家是等于这边黑白棋连招了一个，就全冲通了，这啊，虽然说现在木好像还能看，但是这个，但是问题这个战役实在是太亏损了，这看起来。对，就是我们看到，其实黑棋现在想攻击白棋的时候，其实丁浩还是回旋。还是选择了一步回力。就是我还觉得其实就算是回力你这步当初的这个子。还是不太对，是吧？这毕竟是个铁头啊，飞起来感觉还是不太对的，我觉得。拖。白棋拖一个。这个、白棋是应该是准备转换了，就是他觉得这四个可以给你气的。是的。拖断。拖断应该是要气子。黑棋长了一个。白棋压，白棋搬起来，白棋断，大吃，粘住，尝这个，他尝这个应该是可以吃掉，对呀、应该可以吃掉，他还不肯吗？这样，但是可能他不太肯。这样是能吃掉的，其实。这样。然后黑棋爬过。实际上是可以吃的，但是可能他觉得这一搬一下。能走这儿吗？不能吧。能吗？长一个被被冲断。冲了断。可以。可以断。但长就是长的话可以拱，这是一个。
假双活。对，是的、暂时可以，但是味道很差。就是白棋可能走完之后，比如说我就把这个就是拐一拐，你可能你往我这儿吃，那你这外边可能我也不干别的，我就特别简单的，全无了，走一个就行了。我把你吃了还不行吗？对，就是说黑棋吃里边吃不够，就是吃的不大。白棋因为脱断，它应该就是这样的一个思路，一个意图。所以实战等于尝这个，尝这个，全杀。能杀不？我觉得不能。问题在于我觉得不能。哎，至少这个还没有。长，然后黑棋爬一个，白棋拐，跳，而且把这个粘上，这已经全连上了。你长我就把你盖死就行了。又处于全部连通的状态。哇，我就觉得李青好强啊，感觉。对啊，他棋下好像毫无破绽，看起来。是是。而且这个人家这招都是给你留着。是。全给你留着呢。搬在上面尝一个。然后再压一个。这个黑棋撞起来明显是已经感觉到了这个丁浩要拼命了。是的，这地方肯定是觉得自己不行了。对，所以要拼了。要拼命了。白棋棒。然后黑棋挂。打吃。挂没办法，挂你要硬，我恰吃了一粘。吃一粘。这肯定不行了。完蛋。完蛋。黑棋。因为这边白棋走就活了。对。你就算分断它，它也是活棋。你这粘不上了，不行。我只能拐出来，把这个吃了。这黑的得活这个了吧？黑棋，我觉得黑棋好远的感觉。黑棋不是后，黑棋右边一直不下是什么？是死了。对对，我没功夫下，先下点别的。拖一个，搬，粘上。先把这块先连出来给它活了。现在算是活了吧？活了吗？不是很确定，要打个问号。白的反正飞两下是先对啊。飞两下黑棋局部是一只眼。黑的局部一只眼。白棋如果把这个接上。比如说我先虎一下。猴一下。这都是命令型。它真的能活吗？我再接上。不，我这边如果说全部封住的情况下，当然是我可以恰打进来的呀。就是进去之后全后了。我如果真的够狠的话，确实。就是我全后了的情况下，这不活呀。确实。确实，应该是没活。那就黑棋还不能活右边是吧？他就提了一个。然后白棋夹了一下。那不底下不都死了吗？底下都特别简明。哎，这死了吗？是死了。死了。死了。就是你走这儿，我可以走在这儿吧？对。哎，走在这儿不行。走在这儿打了，打了你先粘上。对。那你别走了，你就提掉呗。对，走这个。提掉呗。提掉多清楚啊。是。黑棋虎这个。现在我们已经跟他们实战的进度是一模一样了。现在就黑棋就下到这个虎一个。这个很悲惨的一点是他这个不虎好像还是没活干。还是没活干净是吗？活的这因为这个不是个眼嘛，被人家一拐中。活的不太干净，反正是看起来。确实。有点惨看着。刚才我看到显示胜率时，黑棋已经比较惨了。看上去应该黑棋是不太行啊。从这个进程来看，确实是已经不太行了。就白棋一飞。如果算，我们先看一下，他这次没下。这上面都死了。对，就如果说白棋简简单单的把这个走住，点一下目。好的。
黑棋白棋大概80目棋。80目，嗯，那黑棋要围出80目恐怕不易。他糊，比如说我立一个，比如说你挡住，对，然后我把这个吃了，这都那还不行吗？是，这个就是最简单，你这必须且一，对，必须得硬，不然我一跳你全死了。是，正常收肯定黑棋是不够的，嗯，因为这感觉这死的太大了，黑的其实也就是围了这一块木，所以这一条边还没了，中间还被白棋救回来了，这地方反正大家双方应该都差不多。就看到这盘棋的表现，虽然我们还没看到结果，但是觉得李轩豪确实非常出色，好下的，就一开始可能是搞不清楚，都差不多，但中间这一带的战斗和处理都下得很漂亮。嗯，即使黑棋应对，也就是差不多。我觉得黑棋最好的用还是搬，要搬它啊？对，搬我确实我也没看到白棋他是想干什么。不太明白。对，也不太明白，其实。确实。那这盘棋先给大家这个讲解到这里吧。现在是下了这个虎。对。嗯。现在先我们需要先休息一下，一会儿呢将给大家带来另外一盘非常精彩的这个兰克杯的本赛。好。好。好，先休息一下，一会儿见。也许你无法。